你应该相信我的吧，我都没骗过你，我在江西。
松哥是谁 ？Hello， 老乡见老乡，两眼泪汪汪。之后都是这个，是谁？可是松哥是谁？大松哥，你说这话，我骚扰你。嘉哥，咱们不发脾气，不约，叔叔我们不约，在我隔壁小区，你可拉尖儿倒吧。感谢我正哥，谢谢，感谢大松哥，谢谢。是吧？感谢大松哥，谢谢大松哥，你的胸是有多大呀？我有点饿了，好饿啊！你也是上饶的，真的假的？是正哥，江哥你在干嘛呀？我走开了，怎么了？喝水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去喝口水哦。